晚安，来关心今天的天气啊。今天有没有明显感受呢？这秋老虎真的回来了，但是呢，这一整周可以说是先稳定，陆续有水汽影响。我们透过图表来看看，今天礼拜一主要偏东风啊，各地的午后雷阵雨以及迎风面向基隆北海岸东半部，今天降雨就没有来的这么明显。但偏偏呢，明后两天，礼拜二、礼拜三又受到东北风的影响，那么水汽稍稍的增加。来看看啊，除了呢，在中部的山区，现在包括了南部的平地也会容易有一些降雨，再加上整个迎风面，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的东侧加上东半部呢，就有机会出现短暂阵雨。但是礼拜四开始，水汽再度减少，秋老虎就会又明显发威，这高温又往上飙个两到三度，北部来到32度，南部有机会来到33到34度。但大家记得上周很有秋天的感觉，礼拜六马上又要变天的，稳定了一整周。礼拜六受到封面通过，再加上东北季风增强带来的水汽，好，迎风面来看看，包括了基隆北海岸、东北半部以及北花莲呢，有机会出现局部大雨，那整个东半部再加上中南部的山区降雨都有机会逐步来扩大。好，下一张卫星云图来看看，不过所幸今天基本上水汽没有这么多，明天呢大概就是迎风面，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以及东半部有机会呢从今天零星降雨变成短暂阵雨，不过基本上跟上周呢以及台风天当时的这个大雨啊会明显的减缓。温度的部分来看看呢，今天各地已经明显回升，未来一整周呢都有机会比较稳定的感觉，像是夏天的感觉，秋老虎发威。今天明天呢温度在北部高温蛮类似的，就是33度左右，那么低温呢来到23度，尤其受到辐射冷却的影响，不排除空旷地区有大概20、21度，这么日夜温差就大概啊相距超过了10度以上。那么接下来中南部的温度来看看呢，同样未来一整周大概落在呢32到33度，低温的部分大概比北部啊回升的1到2度，依旧是来到23到24度，同样要小心早出晚归，日夜温差来得比较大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准气象。